这次我们做这个展品呢，是7月份啊运到法国奥运会一个中国展馆做这个作品啊，历时一个月。作品呢高度呢有6米高，宽度呢大约是5米，重量啊大约是在30公斤左右吧，非常轻。今年呢恰逢龙年，龙呢就是中华的图腾，结合咱们潍坊风筝的扎制工艺，里边又结合了一些挂灯的工艺，加了一些声光电这些东西，亮起来也是非常漂亮的。作为一个飞机传承人，我们的作品可以在巴黎奥运会上展示，我们感到非常自豪。巴黎奥运会给潍坊风筝提供了一个展示舞台，希望通过这次机会啊，能够加强与外界的文化交流，让世界认识更好潍坊。